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Hello, friend, and thank you for joining me for Our Daily Bread. I'm Sheridan Voisey, and I've titled today's reading, I Am His Hands. Jia Haixia lost his sight in the year 2000. His friend Jia Wenqi lost his arms as a child, but they've found a way around their disabilities. I am his hands, and he is my eyes, Haixia says. Together, they're transforming their village in China. Since 2002, the friends have been on a mission to regenerate a wasteland near their home. Each day, Haixia climbs on Wenqi's back to cross a river to the site. Wenqi then hands Haixia a shovel with his foot, before Haixia places a pail on a pole between Wenqi's cheek and shoulder. And as one digs and the other waters, the two plant trees, more than 10,000 so far. Working together, we don't feel disabled at all, Haixia says. We're a team. The Apostle Paul likens the church to a body, each part needing the other to function. If the church were all eyes, there'd be no hearing. If all ears, there'd be no sense of smell. The eye cannot say to the hand, I don't need you, Paul says in 1 Corinthians chapter 12. Each of us plays a role in the church based on our spiritual gifts. Like Jia Haixia and Jia Wenqi, when we combine our strengths, we can bring change to the world. Two men combining their abilities to regenerate a wasteland. What a picture of the church in action. Today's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1 Corinthians chapter 12, verses 12 to 21. Just as a body, though one, has many parts, but all its many parts form one body, so it is with Christ. For we were all baptized by one Spirit so as to form one body, whether Jews or Gentiles, slave or free, and we were all given the one Spirit to drink. Even so, the body is not made up of one part, but of many. Now, if the foot should say, Because I am not a hand, I do not belong to the body, it would not for that reason stop being part of the body. And if the ear should say, Because I am not an eye, I do not belong to the body, it would not for that reason stop being part of the body. If the whole body were an eye, where would the sense of hearing be? If the whole body were an ear, where would the sense of smell be? But in fact, God has placed the parts in the body, every one of them, just as He wanted them to be. If they were all one part, where would the body be? As it is, there are many parts, but one body. The eye cannot say to the hand, I don't need you. And the head cannot say to the feet, I don't need you. Let's pray together. Lord Jesus, thank you that none of us has to be everything to everyone. Your Spirit has given us different gifts and abilities that dovetail beautifully as we serve together. Would you show us today how to use our gifts in partnership with others? Would you show us how to work together as a team? It's in your name we pray, Lord Jesus. Amen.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
我们要借着新约的哥林多前书12章12-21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我是他的手，我是他的手。住在中国河北省的贾海霞，在2000年时完全失明，他的朋友贾文其则从小就失去双臂，但他们找到克服身体残疾的方法。海霞说：“我是他的手，他是我的眼，他们互相扶持，一起改造了他们所居住的村庄。”自2002年以来，他们一直在执行一项任务，就是让他们家附近的荒地重获新生。每天文琪都会背海霞过河去开垦荒地，文琪用脚把铁锹递给海霞，然后海霞将一个水桶挂在文琪用脸颊和肩膀夹着的一根扁担上，两人一起种树，一起挖地，另一个浇水，至今已种了10000多棵树。海霞说：“我们一起工作，截长补短，一点儿也不被残疾所困，我们是一个团队。”使徒保罗将教会比作一个身体，每个肢体都需要其他肢体方能发挥作用。若全身是眼，就没有听觉；若全身是耳，就没有嗅觉。保罗说：“眼不能对手说，我用不着你。”我们每个人都能使用我们的属灵恩赐，在教会中发挥作用。就像贾海霞和贾文琪一样，当我们结合众人的长处时，就能为世界带来改变。这两个人结合他们的能力，让荒地重获生机。若教会的运作也是如此，会是一幅多么美好的图景啊！根据您的属灵恩赐，您在基督的身体里扮演什么角色呢？您如何与他人一起完成主的使命呢？我们要来到天父的面前，感谢亲爱的圣灵，感谢你赐给我们属灵的恩赐，并将我们安置在一个需要我们的教会里。接下来我们一块来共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哥林多前书12章12-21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我是他的手。圣经说：就如身子是一个，却有许多肢体，而且肢体虽多，人是一个身子，基督也是这样。我们不拘是犹太人，是希利尼人，是为奴的，是自主的，都从一位圣灵受洗，成了一个身体，隐于一位圣灵。身子原不是一个肢体，乃是许多肢体。设若脚说：“我不是手，所以不属乎身子”，他不能因此就不属乎身子。设若耳说：“我不是眼，所以不属乎身子”，他不能因此就不属乎身子。若全身是眼，从哪里听声呢？若全身是耳，从哪里闻味呢？但如今神随自己的意思，把肢体俱各安排在身上了。若都是一个肢体，身子在哪里呢？但如今肢体是多的，身子却是一个。眼不能对手说：“
我用不着你，头也不能对脚说，我用不着你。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说到基督的身体，那就是教会。教会是由白体构成的，因此肢体是相关的，也是同甘苦共荣辱。我们基督徒若是没有彼此的交通啊，那就像我们身体上的肢体之间是没有关联的，没有关联的肢体它必然是枯萎了，失去了作用。我们可以从使徒行传看到，在耶路撒冷的教会，他们一成立之后，最重要的首要工作之一就是信徒彼此之间有交接。教会里的基督徒若是没有彼此交通，那么所面临的就是断肢的危机。我们读圣经的人都知道，我们的恩赐是由圣灵随己意分给个人，所以每个人都有圣灵随己意所分赐的恩赐。恩赐是为着这个身体，就是为着教会，而教会是为着荣耀基督，所以没有一个人是没有工作，没有一个人是没有恩赐，所以彼此之间应当要谦卑的彼此服侍。那么既然一切的恩赐都是为着这个身子教会，所以我们的目标应当是一致的，不是为着某一个人，不是为着自己，是为着神。因此要顺服那位供应我们恩赐的神，谦卑的彼此相交，这乃是教会复兴最重要的一件事。如果我们每一个人都把自己的恩赐看得很重要，或者是羡慕别人的恩赐，这都是不适当的。所以一切的恩赐都是从主而来，所以我们大家应当要知足，而且一切的恩赐都是互助相需的，所以大家应当要勤勉信实。我们大家也都清楚知道，各样的恩赐都是由一位圣灵居间做成的，圣灵不能只有几种不同的恩赐就能够完成他在教会里的诸般目的，没有一样的恩赐是一切的基督徒都有的，也没有一个基督徒是具备有一切的恩赐。虽然在第一世纪的使徒中间，我们看到有些使徒他们具有多种的恩赐，但是今天我们很少看到像这样的人。但是感谢主，今天我们却看见凡是有圣灵住在心里的人都有恩赐，没有一个人是会被圣灵忽略的。从今天我们所攻读的经文，我们也清楚地看见神绝对没有这个意思让某一种的恩赐特别的受到众人的注意。譬如说全身不是舌头，这个意思是说基督的身体在所有的肢体当中，那并不是每一个肢体都需要有特殊的说话的能力，其他的恩赐也是这样。圣灵赐给我们恩赐的目的是要叫多人被造就，不是要使个人出名。恩赐完全是适用于得恩赐者所托付的职分，当然这也是与我们天赋的才能有一点点的关系。举例说，像保罗，他对于旧约的圣经是了如指掌，能够倒背如流，他是真法利赛人，所以在他蒙恩得救之后，他有三年的时间去到了阿拉伯的旷野，这个在加拉太书第一章的十七节他说的，他说唯独往阿拉伯去，后又回到大马色，他在阿拉伯
大约是待了3年的时间。这是根据加拉太书第1章18节，他说过了3年才上耶路撒冷去见基法，这基法就是彼得，和他同住了15天。可见彼得蒙恩之后，神带领他去到了阿拉伯，这个阿拉伯指的大约是包括了大马色到西乃旷野之间呢，在这个辽阔的地方，根据推断是为着与神独处，在基督福音的亮光之下去省思，去校正他的信心和他的生命，也就是说要从新约的光中来认识旧约。保罗确实得到了很多的恩赐，并不是只有一样的恩赐，他能够建立教会，他能够传福音，神拣选他为新约的圣经至少写了13卷书。可是这个人给我们的感觉是非常的谦卑，因此保罗可以说他要证明的是神的道，他的道不是受了人的教训，乃是直接从神来的。他会说标准的希伯来语，也会说标准的希利尼语，他是大树的大学所毕业的，他的身份是罗马人，他的这些背景都是神为他预备的，神好使用他。但是从第一世纪到今天，我们还没有看到有一个人和使徒保罗一样。但是无论使徒保罗也好，我们也好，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蒙神呼召去做神那个伟大事工的人，因为主耶稣基督的工作就是一个最大的工作。所以有同样的热心，也同样被圣灵支配的基督徒，我们会在不同的地方表现出不同的能力。我们都是属天的家庭中的一员，我们大家都从圣灵得到生命，但却不是每一个人都承受同样的恩赐。所以神赐恩赐给人的目的，绝对不是为了要使这个得到恩赐的人可以自夸自大，或者是让别人觉得他特别有圣灵恩赐的凭据。恩赐的目的乃是为着要叫众人得益处，这是哥林多前书12章第7节保罗所说的。至于恩赐，在以弗所书在第4章也有清楚的说明。在第7节我们看以弗所书第4章的第7节说，我们个人蒙恩都是照基督所量给个人的恩赐。这个恩赐也可以翻译为礼物，当然这也是要根据我们个人信心的大小的容量而赐给我们的。弟兄姐妹，我们的主虽然有说不尽的恩赐，但是却是照着我们最适宜的度量给我们的。我们若是想要更多的领受主的恩赐，那就要求主来扩大我们蒙恩的度量。恩赐既然是主所赏赐的，就没有一个人可以夸耀自己所得的恩赐。恩赐是赏赐啊，所以它不能够用人来训练而产生出来的。恩赐呢，是在实际的侍奉操练当中呢显明出来，在不住的运用当中成为老练。所以人人都应当要满足于自己所得的恩赐，不要妒忌别人。那些领受了的，在人的眼中看来比较明显的，或者是有特殊恩赐的人，当然也不要轻视那个恩赐看起来比较少又是不太明显的。但是人人都有恩赐，人人所要侍奉的是基督。所以今天你所做的事，我所做的事，每一个人所做的事，是坐在基督的身上，是为着建立基督的教会，绝对不是为着自己可以出风头，喜欢出风头，喜欢出名，不限年龄，年纪轻的，年纪老的，若是喜欢出风头，那就陷在虚空的虚空的里面。使徒保罗在以弗所书第4章的12节说，这个恩赐的目的是为着要成全圣徒，各尽其职，建立基督的身体。您看多好啊，神用恩赐来装备我们，使我们可以完成神的托付，完成任务。圣经说到各尽其职，那就是每一位基督徒都要投入到
侍奉神的工作里。今天我们都看到了主的教会能够得以建立，那并不是仅仅靠那些有神特别恩赐的使徒先知这些人来供应来带领，重点还是要大家所有的基督徒得蒙救恩的圣徒都能够各尽本分为主摆上才可以的。所以一个正常的教会，它不是工人在侍奉啊，而是神的工人带动全体教会每一位信徒都能起来侍奉，都能够为主所用，否则呢它就不是一个身体。所以今天属神的儿女，我们在侍奉上应当有的态度是，我能做的我们也巴不得所有的人都能做，所以那并不是只有我们可以做别人不能做，那至于我们不能做的，我们也希望有人能够做，这样才能够建立基督的身体。如果我们都有这样的看见，基督的教会怎能不兴旺呢？可见我们得到恩赐的人只不过是神的工具，我们不是领受荣耀的。有一位神的忠仆，他的名字叫做 Richard Baxter 巴科斯弟兄，他曾经说，我们个人不过是神手中的一支笔，一支笔能有什么荣耀呢？所以恩赐与其说是为着个人，倒不如说是为着叫我们可以服侍别人。我们可以从神所赐的恩赐来看，没有一样恩赐是为着自己保留的，每一样的恩赐都是为着别人而使用的，也就是圣经所说的为使众人得益处。从使徒行传，就是教会的早期时代，我们看见这个恩赐啊，还有一个用处，那就是使徒们呢，他们要见证基督的复活。那么这一群被人公认为没有学问的小民，他们要传说一个从死里复活的好像是狂妄的故事，谁要相信他们的话呢？因此他们就用神迹奇事和百般的异能并圣灵的恩赐同他们做见证，这就对于那些不信的犹太人提出了清楚的凭据。但是感谢主，现在新约圣经已经完成了，至于赐恩赐的圣灵仍然是那一位。感谢神，圣灵降在我们基督徒的身上是为了使人得着能力，也是圣灵分赐给个人不同的特长，叫人可以往不同的方向去发展。所以今天我们蒙恩得救之后，我们就要将自己原有的才干学识技能要完全的奉献在十字架的祭坛上给神使用，那么这一切都可能变成圣灵要给我们服侍的时候所需的恩赐的一部分，但却不是一定就是神所特别交付给他的恩赐。奇妙的是，神常常让很有能力的人去做很简单的事，却让不太有天然能力的人去做艰难的事。不过这些侍奉的事，圣灵都在其中管理负责，我们要顺服圣灵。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我感谢你借着圣灵运行在我们的身上，又赐恩赐给我们，使我们能够按照你的心意来服侍你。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已经知道圣灵赐给我们是不同的恩赐，所以我们在彼此相爱彼此相容中也会彼此欣赏，
共同的努力的来侍奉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主必赐福于您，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